大家好，我是大琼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做的生吐司。制作生吐司的材料也比较简单，不需要用鸡蛋，而且做出来的吐司口感绵软，不需要二次加工，可以直接吃。我今天做的这款生吐司还是用冷藏法来做，不需要怎么揉面，操作也非常简单。这是制作生吐司需要的一些材料。先把180克牛奶和30克奶油倒进盆里，放微波炉加热1分钟，使其达到温热的状态。然后加入酵母、糖和炼乳。这里如果是没有炼乳的话，可以用蜂蜜代替。搅拌一下，使其充分溶解在牛奶里面，这样可以快速的激发酵母的活性。再把提前准备好的270克高筋面粉加入牛奶里面。如果是家里没有高筋面粉的话，可以用中筋面粉来代替。然后用刮刀搅拌，搅拌成面团。这个面团的含水量非常大，很湿，我们用刮刀搅拌到看不见干面粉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揉面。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以后，我们从冰箱拿出醒发好的面团，这时候我们拉开面团看一下，已经形成薄膜了。这时候我们把盐和融化的黄油加进去。融化的黄油比较容易揉进面团里面，其实如果是没有黄油的话，也可以用别的植物油或者是动物油代替。当黄油揉进面团里面之后，面筋的结构被破坏，这时候一拉就断。我们盖上保鲜膜，把面团放冰箱冷藏大概1个小时，让它重新形成面筋。1个小时以后，我们从冰箱拿出醒发好的面团。我们检查一下这时候面团的一个状态，可以拉出比较厚的膜，也不是特别均匀，看着比较粗糙。接下来我们把面团在盆里大概折叠5次左右，然后揉圆，拉出一个光面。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大概12到15个小时。第二天，我们从冰箱拿出在冰箱已经醒发了1晚上的面团。这时候面团比较硬，不需要回温，我们直接来操作。可以在垫子上撒薄薄的一层干面粉，防粘。先给面团排一下里面的空气，然后分割成3份，每份面团大概为180克。接下来，我们把分割好的每份面团揉圆。揉好的面团盖上保鲜膜，让它松弛15分钟，这样有利于后面的擀卷。15分钟以后，我们拿出一个醒发好的面团进行下一步的操作。先压一下，给面团排一下气，然后用擀面杖擀成一个长长的椭圆形。擀好之后翻个面，然后把两边对折一下。
对折之后用手压一下，把它压紧，然后再翻个面。用擀面杖继续擀长一些，大概擀到30厘米左右。把擀好的面片再翻个面，从上往下把它卷起来，卷成一个圆柱，卷的时候稍微卷紧一点。然后我们把收口的那一边压薄，卷起来，这样收的口不容易松开。这样一个吐司卷就做好了。做好的吐司卷，我们按照侧面螺旋纹一致的顺序放在吐司模具中，盖上保鲜膜，把它放在一个温暖的地方，让它进行2次发酵。这个吐司面团是冰箱冷藏1夜的面团拿出来直接整形，没有进行回温，所以2次发酵的时间相对长一些，发酵到大概7到8分满就可以了，这样能烤出白边。盖上盖子，放进提前预热好的烤箱中下层，160摄氏度320华氏度烤35分钟。出炉后震一下里面的热气，然后倒在晾凉架上晾凉。因为这款生吐司的含水量非常高，晾凉之后有一点皱皱的，这也是很正常的现象。我比较喜欢上面烤出来一个白白的边，如果是想要烤出金砖的话，可以2次发酵的时候发酵到9分满。掰开里面看一下，拉丝效果也很好，组织也非常的细腻，跟揉出手套膜的差别不是特别大，主要是这样做不需要揉面。对于家里没有厨师机的，真的是大大节省了家庭的劳动力。在百忙之中能够吃上一口自己做的生吐司，也是非常幸福的一件事情。如果你喜欢我做的美食，请你帮忙点赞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大琼，咱们下期再见。